难怪黄蓉之母难产而死，陈玄凤透井而逃。你看黄药师喝醉后说了啥？初读《射雕英雄传》的时候，身为读者的我们会觉得陈玄凤没抄风情宿暗生继而逃出桃花岛情有可原，可重新翻阅《射雕英雄传》以及《神雕侠侣》后才发现，黄药师虽然亦正亦邪，还将徒弟们的脚筋都挑断了，但这些徒弟仍对黄药师恭敬有加。看到这里不免觉得奇怪，既然黄药师的徒弟们对恩师无比敬重，为何要暗中偷窃经书然后拂袖而去？身为作者的金庸也发现了这个问题，他在新修版的《射雕英雄》里做出改动，借着黄药师酒醉后的一番话语，道出了藏在其中的关键线索。那是一个中秋之夜，此时的黄药师和冯衡结为夫妻没多久，一番觥筹交错之后，黄药师在酒醉之后说了这么一句话：再也没人说黄老邪想娶女弟子做老婆了吧。黄药师之所以会说这句话，必定是听到了关于自己和女徒梅超风之间的风言风语。看到这里，一些武侠迷们会在三连版《射雕英雄》里感觉得出来，黄药师似乎和梅超风有些暧昧。到了新修版的《射雕英雄》里，金庸特地借着梅超风的回忆，再次详细提及了梅超风和黄药师之间的点点滴滴。书中写道：当梅超风和陈玄风的恋情曝光之后，师父不再跟我说话，也不跟陈师哥说话，再不我们功夫。没过多久，师父忽然娶了师母回来。多同年，我们两个都属猴。注意金庸的用词。首先，黄药师娶的冯衡竟然和梅超风同年，二人的生肖都属猴。其次，金庸用了一个忽然，这表明黄药师在得知梅陈二人的恋情之后，急急忙忙做出的一个决定。看到这里就能解释梅超风、陈玄风明明非常尊敬黄药师，但却做出了叛师的怪异举动。原来黄药师不但不再受武功，还不和梅陈二人说话。在这种逆境之下，梅陈二人会偷取经书逃出桃花岛就变得有迹可循了。毕竟他们二人的武功捉襟见肘，如果在桃花岛待不下去的话，只能盗取九阴真经闯荡江湖了。另一边的冯衡聪慧机敏，她嫁给黄药师之后没多久就发现了丈夫和梅超风之间的微妙关系。冯衡心里很清楚自己只是一个替代品，但他真的深爱黄药师，为了引起黄药师的注意，这才绞尽脑汁强行记忆九阴真经。可谁又能想得到，冯衡连续两次默写出了九阴真经，也让黄药师颇为感动，但自己却付出了生命的代价。对于金庸在新修版里对黄药师的改动，读者们可谓是毁誉参半。有的读者认为金庸改动的恰到好处，还能和神雕时代的杨过前呼后应。原来那时杨过在英雄会上大声喊出了要娶师父小龙女为师，此言一出，立时轰动了江湖。只因在宋朝，师父地位极高，等同于父母，是万万不能娶来为妻的。后来在追击李莫愁的时候，杨过、程婴等人邂逅了云游四海的黄药师。书中是这么写的：杨过对黄药师说道，可是师徒不许结为夫妻，却是谁定下的规矩？我偏要他既做我师父又做我妻子。黄药师鼓掌笑道，好啊，你这么想可又比我高出一筹。黄药师说的比我高出一筹，自然指的就是师徒结为夫妻。而黄药师虽然已经叛道，但终究不敢跨出这一步。但让黄药师始料未及的是，江湖后辈之中竟出了一个叫杨过的小伙子，此人狂傲不羁，竟在人头涌动的英雄上宣布要娶师父小龙女为妻，此等勇气自然让黄药师自叹不如了。不过也有一些读者认为，金庸这样的改动拉低了黄药师的形象，只因黄药师留给我们的印象是一正一邪，重情重义。可到了新修版里，黄药师居然爱上了徒弟，还娶了一个替代品，的确让人大跌眼镜。